为什么马达维修完可能会比新的还要耐用？这句话听完先不要急着靠我。会换马达有几个原因：第一，异音超大，马达进水，齿轮坏掉，这就是马达的全分解。一般会遇到的是这边的齿轮箱有异音，在外面是可以维修的。很多人不知道的是，它很有可能坏掉之后会产生另外一个部分的异音。它的转子是长这样，它其实是无刷马达。你这颗马达坏掉只有个原因，基板坏了，烧了，你的马达才有可能坏掉。正常的坏掉都是里面的轴承，通常会坏掉的都是这一端，这个是有2端。那它这一端的培林做很大一颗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一端的培林做的这么小不拉几，真的超小，大小头差太多，它会导致这一端的培林它会有一个寿命上的限制。这么小颗的培林撑住你整颗马达的输出动力，转久它一定会坏，你回去它就会叫你换整颗马达。其实你只要到外面，不是每个店家都会修哦。我讲的是，如果他真的有维修经验的，你可以换一颗一样的培林，其实它就可以搞定了。